姐姐给外公打电话，奶奶给我讲故事。我跟妈妈去商店，妹妹跟姐姐去植物园，小华跟小红一起下棋，哥哥跟弟弟一起打乒乓球，小花猫给外婆送鱼。 猫妈妈让小花猫去外婆家，给外婆送两条鱼。小花猫说：“妈妈，我不敢自己去，你跟我一起去吧。”妈妈说：“你是个勇敢的孩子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自己去吧。”妈妈在家洗衣服。小花猫说。 好吧，妈妈，再见。外婆，外，屋外，外，外面，外出，外人，婆，婆，我婆。 婆婆，外婆，小红的外婆住在台湾。星期天，妈妈带我去外婆家。外公，我的外公喜欢喝绿茶。外公叫小明下围棋。故事，故，歌舞，故。 故事，故乡，故意。他讲的故事很有趣。妹妹让妈妈再讲一个故事。根，根，根。 跟前，跟着，跟随。你跟我一起去超市吧，我跟妈妈一起去外婆家。商店，商，shang，商。 商店，商品，商人。学校附近有一家商店，小亮去商店买文具。植物园，植，植。 植物，种植，植树。春天来了，植物园里的桃花开了。星期天，我们全家去植物园游玩。下棋，棋，棋一棋。 棋盘，象棋，下棋，棋，象棋，棋，红棋。外公教小亮下棋，我跟弟弟一起下棋。赶，赶，哥俺赶。
勇敢，敢于，敢作敢为。天太黑了，我不敢一个人出去。我不敢去大海深处游泳。自己，己，鸡疑，己。自己，舍己为人，先人后己。己，自己。已，已经。四，四十。我今天有事，你自己去书店吧。妹妹学会了自己穿衣服。勇敢。勇，一勇勇。勇气，勇敢，英勇，勇士。小亮是个勇敢的孩子，我相信你是个勇敢的人。孩子，孩，和矮孩。孩子，小孩，男孩。已经，已，已。已经，已婚。已，已经。己，自己。四，四十。精，基因，精。经常，经历，经过。太阳已经下山了，我已经写完作业了。长大，长大后我要当医生。我希望自己快点长大。今天下午你们做什么？我在家看电视。我给弟弟讲故事。我给小树浇水。我跟哥哥下棋。我有五张电影票，咱们一起去看电影好吗？好，我们跟你一起去。电影叫什么名字？勇敢的人。几点开演？四点半。现在几点？现在两点。咱们四点去电影院好吗？好。谁跟谁好？白云跟风好。风往哪里刮？云往哪里跑？蜜蜂跟花好。蜜蜂来采蜜，小花抬头笑。我跟同学好，大家唱着歌，一起上学校。荷花和蛤蟆，一朵粉红大荷花，爬着一只活蛤蟆。八朵粉红大荷花，爬着八只活蛤蟆。活蛤蟆叫呱呱，爬上了粉红大荷花。